Hello， 大家好，我是最近刚加入了黑 Jones 玩家俱乐部的波子啊。相信大家也看到了，今天的开场和平时有点不太一样，对不对？多了这么大的一支麦克风。没错，今天的这期评测视频的主角就是这支博雅的大振膜电容麦克风，型号是 BYN1000。大家可能对大振膜电容麦都还是不太了解啊。首先我来讲一下它是什么玩意儿吧。大振膜电容麦是一种敏感度极高的麦克风，由于它的振膜非常大，所以这种麦克风也非常的灵敏，能够录制清晰浑厚、声音细腻、音质极好的声音，所以在录制歌曲、视频配音、乐器演奏上应用广泛。那博雅 BYN1000 就是这样的一款麦克风，我现在已经使用了它大概一个月的时间吧，我觉得这款麦克风录出来的声音真的是非常的不错。你在这期视频里面听到的所有声音也是用它来录制的。首先，这个麦克风的振膜有34毫米这么大，官方宣称是录音棚级别的麦克风，能够真实的还原人声，录制音质很高的声音。我也用它和其他的麦克风做过对比，我们现在来听一下吧。我们遇到什么困难也不要怕，微笑着面对它。消除恐惧的最好办法就是面对恐惧。坚持才是胜利，加油 ，Oligay！ 这世界很大，太多人犯傻，说太多狠话，却还是放不下。太多的情话，藏在我心里已经装不下，说爱你都显得平常。向前走。一切都会如你所想象，我就在你回头的地方。 OK， 你们喜欢哪款麦克风录制的声音呢？喜欢罗德 Video Micro 的 Co1， 风笛 Blink 500的 Co2， 大振膜的 Co3。 这款麦克风还提供了3种收音模式，包括心型收音、双向收音和环形收音。心型收音就是麦克风只收录它前方的声音，这种模式一般是在一个人录音的时候使用，比如说我现在使用的这个模式就是心型收音。而双向收音就是它会把麦克风前后两侧的声音都收进来，适合在两个人谈话或者是录制播客的时候使用。而环形收音则是会把360度每个方向的声音都收进来，适合用作需要全方位收音的场景，比如说会议录音。像我们普通人录音都是在自己的家里，没有专业的录音棚那样的录音环境，所以麦克风还为我们提供了一个低切开关。打开这个低切开关后，它会自动将类似空调声这样的低频声音给消除掉，起到一定的降噪作用。在使用方面，它内置了声卡，所以即使你没有专业的声卡，你也可以使用它。而且它兼容了几乎所有的平台，包括在 PC、Mac、iPhone、iPad、安卓上都可以使用它。不过这类专业的大振膜麦克风的接口通常都是更为专业的卡农接口啊，所以我们在使用的时候就需要转接博雅的一个 BCA70 这款转接器，它能够将卡农接口转接成 USB、Type-C 和苹果的 Lightning 接口。因为它是环向拾音的，所以正确的使用方法是让声音与它垂直，也就是你们现在看到的这个姿势，而不是直接把它对准你的嘴巴，其实这是错误的使用方法。在这里我已在 Mac 和 iPad 上录音来举例，将麦克风转接成 USB 接口后，插入我的 MacBook Pro， 打开我更喜欢的 Logic， 当然你用 AU 也是可以的，然后选择一条轨道，点击开始录音就可以了。你还可以插一个监听耳机到这个转接器上，一边录音一边监听。如果你想用它连接 iPad 来唱 K， 则是先把 Lightning 接口的线换到转接器上，然后将它插入 iPad， 打开全民 K 歌，点好歌，戴上耳机就可以开始唱啦。经过这段时间的使用啊，我觉得它录制的声音真的挺纯净的，它是一款很高性价比的录音麦克风。虽然它的名字叫做 BYN1000 啊，但是它的价格其实不到1000块，只需要600块就可以了，所以真的性价比挺高的。之后我视频里面的旁白配音应该都会由它来录制了。最后说一下，我为了更好的去测试它，我还去特地学习了很多录音和人声后期混音方面的知识啊，
还学习了 Logic Pro S 和 Waves 这样的混音软件，才知道原来歌手制作一首歌是要做这么多的步骤的，包括前期的录音、后期对轨、修音、降噪、去齿音、均衡、压缩、混响等等工作。通过学习，我也录了自己的翻唱，顺带把网易云音乐的认证给拿了，这下有牌面了，所以你们可以去关注我的网易云了，直接去网易云搜索波子就可以找到我了。好了，那这期视频的所有内容就到这里了，如果你喜欢我的这期视频，别忘了点赞、投币、收藏，一键三连哦，还没有关注我的朋友也赶紧关注起来吧，我是波子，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晚安，在繁星点点的夜晚，是否你也会偶尔孤单？习惯是对自己试着依赖，时常想念却很少隐瞒，把你温柔地拥入我胸怀，时间会从